收看股市热炒店，投资不断线。大家好，我是主持人 Coco， 我们欢迎林汉伟分析师老师好。Coco 好，大家好。老师，你还记得呢？我们上一次是不是距离万安演习大家蛮近的一次？对啊，好像上礼拜才万安演习嘛。我记得我看到公司外面都有人被警察赶回去。对，因为不能行走嘛，也不能开车。老师，那这一次呢，台海危机我觉得比万安演习还要更严重。虽然现在还没有在万安演习当中，但是台海危机如果再现的话，那台股未来会怎么走呢？对啊，因为目前我觉得大家都很紧张嘛，你看到基本上你只要看电视台，就每天就是一直在不断播这个对岸军演啊，然后裴洛西啊，然后国际什么看台海的一个危机，所以我觉得大家其实真的是这段时间是过得有一点精神紧张啦。是，那甚至说昨天这个裴洛西的一个飞机降落，我是全世界最多人同时在追踪他的一个飞机的，是我还在看直播嘞。对，线上他追踪他到底什么时候到，而且昨天很多人都提说，哎、欸。很怕晚上会接到国家级警报啊，就是想起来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奇怪的一个东西出来？但是你会发现到，其实我觉得真的不用那么紧张啦，因为毕竟台湾就这么小一个地方，是真的有什么事情的话，大家也跑不掉。我们都是同岛一命，所以我觉得就平常心来看待，说接下来的一个不管是政治局面、地缘政治，或者说台湾股票的一个发展，到底我们重点还是在说。那如果因为地缘政治的风险而下跌股票，对，我觉得你要站在买方，因为我们讲、你要买股票要买好公司遇到倒霉事的时候，是，要不然你股票一直涨到天上去的时候、你都越买越高嘛，买不到、对，但现在有便宜价，如果说没有太大问题的话，反而拉回站在买方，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策略。哦，那所以现在代表是一个关键时刻了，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台海危机再现，买股关键时刻到了，要怎么来看呢？老师今天教大家怎么来寻找。先来看一下这个八月真的是多空论剑欸。对，因为我们讲说假设没有这个礼拜裴洛西的事件，我相信台股其实在八月份行情应该表现会很好。对，因为目前来看的话，第一个我们看到国际股市在上个礼拜，不管说你美股的四大指数啦，韩国股市啦，甚至说在欧洲的股市的部分都站到季线关卡以上了。所以台股你说最近还在月线这边就是整理啊，震荡啊，万五关卡都没有办法有效站稳。我们季线现在在15550点，是不是代表还有500多点的一个补涨空间？所以也代表说这个短期的利空反而造就大家更多的一个获利空间出来。因为你想看，我们八月份的起涨点在15000点，那离季线15550点只剩下500多点的空间而已啊。所以如果没有这一次的利空拉回，你会发现到很多股票你找不到更好的价位进场。所以今天你可以看到今天尾盘台积电的拉高，但盘中台积电又跌破了500块的大关。所以说你看到一些所谓的半导体啊、IC 设计的股票啊，都来到相对的低档区，都是因为说有这样的利空的消息，才让你有办法在低档去承接到这些好的一个股票。那我们讲说，那到底这边到底适不适合大家做一个低阶进场？那当然要把八月份的利多跟利空来做一个一一的厘清。好，我们来看一下八月份到底哪一些多方的消息。第一个，大家可以发现到最近的美元跟美债的利率，它都是往下走的。也代表说原本大家预期说联准会接下来什么九月份升3码，然后11月、12月份各升2码，所以今年会升到什么3.5%、3.75%、4%。那现在其实都没有这样的一个声浪了，所以整个资金现在的情况是比一月份到七月份宽松很多。那一月份、七月份台股，一月份到七月份全球股市已经跌那么重了，所以八月份如果资金相对宽松的话，你觉得国际股市会不会有反弹的空间？会，应该是会有的嘛。那再来，大家可以发现到最近的原物料价格在加速走跌，对，像油价是创下5个月的新低，那像什么基本金属的价格都跌到烂掉了，是棉花的价格啊、糖啊、咖啡啊，然后什么什么农粮的价格啊，都是全面性在走跌当中。所以现在很少人在跟你讲说哦，通膨会很严重啊严重、其实通膨已经开始正式在降温往下了。那再来就是说，大家可以发现到全球都在谈说可能接下来不管是下半年经济衰退，美国前两季的经济已经进入到技术性的衰退，对，然后明年可能全球经济会加速的一个往下走，所以接下来全球都在做什么事情？
推动所谓相关的财政政策，是像美国推什么气候支出法案啊，所以带动什么绿能的股票、太阳能股票，最近表现都很强。那上个礼拜通过半导体支出法案，像佩洛西今天还特别去拜访那个台积电董事长，就在谈这个半导体支出法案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议题，也代表说在这个全球因应到整个经济下滑过程里面，他们会加速推一些刺激的方案。那这时候当然对于整个企业来讲，对于产业来讲，我觉得都会有非常大的一个商机，这是利多的部分。那利空的部分，当然大家可以感受到嘛，就是从上个礼拜开始，台股为什么上礼拜就开始量缩？就是联发科。对，就是因为很多公司的法说会都变法会嘛，对，就跟你说啊，库存很高啦，库存好的两季去化啊，坏一点的话，到明年的上半年才有办法库存去化完毕。所以这个代表说整个产业面还是有一些比较偏向空方的一个消息。对，那大家担心就是第三季本来是电子股的旺季，会不会旺季不旺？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台湾的法说会里面都提到同样的一个现象。那我们讲说从这一点来看的话，第一个你要去思考的是那股价有没有跌到，其实股价都已经跌很大一段啦、你看到比方说像这个库存压力很大的类似这个驱动 IC 的联咏跟这个天域跟敦泰，联咏的股价从500多块跌到200多块、然后敦泰从这个200块跌到60几块，跌到连这个宏基的财报都说哇亏了，跌幅超过一半以上，腰斩，赔了很多的钱啊。所以代表说这些库存的高涨，然后导致这个大家担心旺季不旺，其实都已经反映在股价上面了。所以反而就是大家可以去期待的说，既然现在股价已经跌到相对低档，那如果说这个利空出来开始股价不跌的话，其实理论上反而会有一些跌升反弹的机会存在。那第二个部分当然是大家最近也持续在关注的，就是说美国在加速升息的过程里面，台湾好像就是升得很慢很慢，对，所以你资金存在美元的定存可能现在有2%多，那你存在台湾的定存只剩下1%多啊。如果聪明的人当然去存美元嘛，因为美元又利息又比较高，而且美元又比较强势，那台湾的部分利息又低，台币又转贬，所以目前看起来台币走贬，但我觉得会对八月份行情造成一定的一个压力。那这个我觉得就是持续关注一下，如果台币的一个区别的格局没有变的话，但你就很难期待外资会大买。对，所以反而这个八月份的上旬，我觉得其实会比较走出一个不一样的格局是什么？就是因为台币走贬，所以外资不会大买，所以大型的全职股除了国安基金会拉以外，其他反应的空间就不太大。那既然是量缩，外资在观望的时候，它最容易涨什么股票？就是小鬼当家的股票。所以现在还是农历七月，所以小鬼当家的股票，我觉得是这个七月份大家可能都要留意到的一个重点。那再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现在看起来是无稽之谈啊，就是大家都说没有基本面啊，所以整个量能就没有办法出来嘛。当大盘在攻万五攻季线的时候，如果没有办法补量，那我觉得这个整理时间会拉长。像说现在的台海之间的一个问题，可能八月份原本预期八月上旬应该是要多方攻击啊，但我觉得因为这政治面的干扰，那可能这个攻击的力道就会延到八月份的下旬再开始做一个启动。是，那重点就会在于说，那我们讲说现在的多空因素是已知的国际上的利多跟利空。那台湾的部分，但大家最关心就是说啊，像昨天的这个佩洛西的事件，到底遇到这样的情况，下次再遇到的话，下次如果美国不知道谁又要来了，对啊，会怎样再遇到的话，我们到底该怎么做？我想说，如果以这样的状况来看的话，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佩洛西为什么这一次来，大家比较紧张，这个。佩洛西跟上一次来的这个精锐气，第一个他们两个是不同的一个政党。是，那佩洛西是因为目前的总统跟他是同一个政党，所以也代表说他们国内大概就是同一个板块一个阵营。那这时候在整个美国第三大的政治人物的代表来台湾，但我觉得对岸会非常的一个重视。那第二个重点在于说，佩洛西这一次的访台，他并没有先去美国，他直接就在这个新加坡。他先没有去中国。对，他没有，他先没有去先去中国，他就在新加坡啊、马来西亚、日本跟南韩，他完全没有访问中国的一个意愿。对。那上一次的精锐气他访台的时候，他是先因为天安门事件，那因为那个时候整个中国受到国际社会的孤立，所以这时候
精锐器先去中国拜访之后，然后在中国访问之后再来台湾顺势做一个拜访，而且那时候又刚好是1997年所谓的香港回归到这个中国，所以有一点点就是说，哎，美国要在所谓两岸三地里面做一些政治平衡的一个角力，所以中国是默许精锐器来台访问，跟佩洛西这一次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一次为什么中国反应这么大，就是因为他佩洛西看起来就是有点类似一意孤行，然后也没有先打过招呼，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所以中国当然就非常的火炸。中国就觉得啊，你没有尊重我，我现在就开始反应给你看。对，就反应给你看。所以你看到昨天我们讲说，刚刚有跟大家讲嘛，大家很担心嘛，要来不来，然后会不会接到这个所谓的国家级的警报。对，所以我们看下一张字卡，你可以看到在昨天行情里面翻到，如果你有先看过我们的分析的话，你昨天应该会敢买股票。敢买股票，没错。对，因为我们讲说昨天的情况嘛，第一个就两种结果嘛，一个就是来台，一个叫做不来台。那不来台的话，但最好情况就是说，不来台，然后两岸就中美之间他们也各退一步，没有更进一步的动作的话，代表说，那就是一个利空远离，那台股在今天会强台。是。那如果说昨天的情况是佩洛西不来台，但中美就说啊，我美国的佩洛西还是随时会来，然后中国还是说你如果敢来的话我就敢打，那这时候但紧张气氛，今天台股会比较偏盘整。是。那我们讲第三种情况，就是佩洛西如果来台湾，但中美如果只有嘴炮的话，代表虚惊一场，台股会涨。你看今天台股其实是涨的，是的，虽然说涨的力道没有大家想象那么强，但是它还是一个上涨的格局。那我们讲最惨的情况是什么？佩洛西如果来台，然后中美就真的昨天就是飞机打下来了，然后飞弹开始，然后军机也飞过来了，全面开打，全台湾陷入战火。就刚刚讲了，你接到国家级紧急警报，男生叫你去当兵，女生叫你去躲起来，哇，那这个当然就很严重嘛。但我想说，这四种情况里面，你为什么应该买？因为第一、第二、第三都是涨的，都是涨的，只有第四种是跌的，但是第四种是跌的时候，代表已经开打了，当开打的时候，隔天台股崩盘跟你有什么关系？没关系，你完全不会在乎股票要不要跌啦，因为你可能就是要不就是爱国去打仗，要不然就找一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你根本连股票都不会看。那我们再讲说一个更极端的例子，就是说网络上，我说网络上不是我教给大家，PPT 有人在讨论啦，就是说昨天应该要重压股票，因为如果你压股票压对，就像刚刚讲嘛，压对股票就是涨嘛，对，小涨跟大涨的问题。压错股票如果开打的话，那你也不用担心，因为你不用交割，因为打完之后你两天才要付钱嘛。如果开打的话，连券商都不见了，你要去哪边交割？那当然这是错误的示范，绝对不要这样做。因为假设你真的下次这样的情况再这样压下去，如果没有打，你又一下买了2000万，买了3000万，对，你就真的没有办法交割了。所以我想说，遇到这种状况，特别是地缘政治的风险如果像台湾这种情况，就是说你没有地方可以跑的，那我觉得你就与台湾共存亡，就爱台湾就把它买下去了，爱台湾就爱到底啦。对，爱到底。那我们再看一下，所以我刚刚讲的是比较偏向情绪面的一个参考。我们讲如果以几率来讲就是比较学术来讨论，我们刚刚所提到如果不来的话，然后和平落幕等等情境的部分，这边给大家看，会造成大盘的涨跌。我们以期望值来算，你可以发现到第一种情况，不来和平落幕，可能大盘上涨几率有上涨的幅度有 3%， 那这个几率当然相对是比较偏低，所以你可以以几率来算的话，你可以看到这一次如果你选择做多的话，期望值是 0.45， 那23它的期望值是 0.3 跟 0.25， 代表你做多可以加起来大概有1% 的期望值，就是说你做多的话，你可能可以赚到1% 大盘的涨幅，个股你可以赚到4%到5%。那如果你运气不好遇到刚的情况，就是说，可能遇到真的打起来，那可能今天台股跌7%，甚至说跌10%都有，几率很低5%，但你的期望值是-0.35%，代表说你做多的胜率其实远远超过做空，然后做空还有可能你可以不用付钱，因为就不用去交割，所以这就代表说，下次你遇到这样的状况的话，你就记得就是买就对了，买就对了啦。好，期望值比较高。对，所以我们讲说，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但这两天可能大家还是会比较紧张，因为明天的军演，后天的军演，那这时候可能大家就会面临到一个情况，军演啊，打或不打？不打，对。那一样，如果不打的话，没事的话，那可能下礼拜就涨。如果打的话就一样，你还是买，因为真的打起来的话，股票跌跟你还是没有关系。所以代表说这两天真的台股有压回来，甚至说跌幅比较重的时候，其实你还是要站在勇敢的买方。但有一个重点还是要跟大家说，就是你买股票要选择什么？如果下个礼拜不打，但是
中国会制裁的产业，那可能就不适合你去低阶。对，你去低阶，它可能还是会接到继续跌的股票。嗯，那有哪一些的族群或者是类股比较有可能？我觉得大方向来说的话，大家可以翻到观光的股票啦，哦，还有一些跟航海啦、航空有关，因为它现在把台湾封起来了，所以你船开不出去，飞机也飞不出去，嗯，就会影响他们可能在八月份营收是不好的。嗯，那因为台湾很紧张的关系，所以国外观光客也不会来了，啊，商务客也不会来了，哦，所以这时候可能对观光啊、饭店啊、旅行社啊都会有比较大的一个影响，嗯，所以这可能是要先避开的。好的，那再要避开什么？就避开说可能它有很多的工厂，嗯，它的市场在大陆 的、嗯，那可能就会受到大陆的这种铁拳的冲击，嗯欸，那可能就会有一些制裁的一个影响。所以这些股票就是说，欸，礼拜四礼拜五拉回来的时候，你可能先停看听，不要乱接，那你就尽量是做，欸，台湾内需的啊，或者说我们在这个前一段跟大家讲，欸，可能跟台湾的资安有关的，嗯，爱台湾有关的股票，我觉得是可以留意的。好的，那另外呢，老师有帮大家找出一些比较低基期的补涨股，大家可以来做布局的。对，因为我们讲说台股现在就是刚好在这个月线跟季线之间嘛，嗯，所以这时候你尽量不要去买一些可能反弹幅度已经很高的股票，因为它可能会补跌，嗯，那有一些可能就是它还在相对低位阶的股票，或现行刚转强，或产业面没有太大问题的股票，我觉得大家都可以留意，嗯。那低档在当然在鸿海，那鸿海部分我觉得可能要特别观察，因为鸿海跟中国的关系还不错，密切，嗯。对，但是因为它的工厂在中国有很多，所以会不会它这一次被逼着站出来表态，说，欸，你要选哪一边，嗯？所以这个我觉得可能大家可以观察。但如果说以技术现行来看的话，鸿海我觉得它因为有这个 iPhone 14的一个加持，所以下半年业绩应该还不错啦，嗯，那我觉得就看一下我们待会看它的技术线图。那另外像建大它本身做轮胎股，那因为之前就是连续两年这个疫情很严重，嗯，所以大家车都没有办法开出去嘛，哦，那现在可以发现到大家可以开车出去玩了，所以轮胎开始加速在汰换，嗯，所以需求成长了，而且有涨价的题材，所以整个转机我觉得是有出来的。那五峰是工业电脑的股票，而且博弈的一个机台，因为接下来可能全球陆续在解封，所以很多赌场开始重开了，开始有人来了，所以对他业绩来讲我觉得有正面的帮助。那重企但是最近很强的股票，因为网通在这个晶片缺货改料缺料的情况改善的情况里面，开始这个业绩有成长性，我觉得都可以留意到。其实工业电脑或说在这个所谓的一个网通族群，甚至说汽车零组件的股票，我觉得都是目前看起来就是过去受害，现在有机会受惠的股票，我觉得都是中线来看整个产业面是比较正面来看待的股票。好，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线图。对，线图的部分，鸿海我们刚刚提到嘛，它年线以下，我觉得你去接它，其实胜率是很高的。它几乎都是在年线之下。对，它其实长期来看，你在年线以下买鸿海，那你放一段时间，它都会涨回到年线之上。但年线之上到多少，你就要买。就是大家可以去抓一下那个可能前波高点附近啊，或者说跟年线乖离过大，你可以站在卖方，所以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去低档承接的股票，因为第四季本来就鸿海的旺季，所以如果再回到年线以下，那假设这一次真的中国没有太逼迫鸿海要表态的话，那我觉得应该是有机会啦，就是说，欸，年线以下你去接它，第四季电动车题材 iPhone 的题材它是有机会再往前高去做个挑战的。那再来看到建大其实走势很强哦，在台股其实最近走势很弱的时候，你看它反而是创下今年的新高，它沿着这个十日线往上走高，而且整个中线的指标，不管是看周 KD 月 KD 指标都翻多，所以它股价如果有回到十日线附近的话，我觉得大家都可以留意，其实离最近应该是蛮接近的啦，所以拉回到十日线我觉得大家可以留意它低阶的买点。那再往下一档来看，就五峰今天股价其实震荡很大，因为它是今天爆了大概上半年的波段最大量，那留了一个非常长长长长长的上影线，那我觉得跟今天所谓的一个盘势有关啊，因为今天盘中有很多的强势股都在盘中出现比较大的卖压，由红翻黑，由涨停杀到快要平盘，所以五峰我觉得这边来看的话，它的一个带量突破颈线的情况没有改变，就是说它已经站到 31.3 的颈线之上，所以整个底型是有打出来的。那既然今天是爆量的一个拉回，那也代表说只要在这两三天之内把今天盘中高点越过的话，我觉得它会再攻一波，那如果说没有越过的话，你就拉回逢低承接，我觉得是没有太大问题，因为它已经突破了这个底型的一个形态，那再往下一档就是最近比较热在重企的部分。那重企当然大家可以看到
它目前均线呈现多方的排列，那今天的拉回，但有一部分是因为可能大家会担心大陆对网通厂有一些经济的制裁，对，那加上说它在这个七月份营收是比六月份营收出现衰退的情况，嗯，所以今天股价是顺势拉回。但我觉得这张股票，你看它每次大概打到十日线，如果没有破三天之后站回去的话，它就会再往上走高，所以回到十日线，我觉得大家是可以观察，就是不破之前应该都还有续强的机会。嗯哼，好，那以上呢是老师帮大家整理了，就是在是不是要提醒大家危机入市呢？台海危机再现，我们也可以透过历史来发现说，哇，其实呢几率都是上涨的会比较大，所以大家可以好好来选一下你手中的个股，以及呢也提醒大家哪一些股票要避开的，也提醒各位喽。那也要记得每周一到周五的晚上六点半准时在 YouTube 上面首播，欢迎大家一起来收看，也要记得按赞、订阅、留言、加分享，开启小铃铛，荧幕上有老师的 LINE@， 欢迎大家都可以加入跟老师互动来做交流。我们谢谢老师，谢谢，谢谢。